在这一组快切镜头里面加入拟声对焦的声音会是什么感觉？欢迎来到今天的每日镜，这是第490期。好，我们看这个旅拍短片呢，我同样是做了一个音效重组的设计啊，在这一组快切镜头里面呢，我融入了这种相机对焦的声音啊，我们先听一下。好，我们先说音效搭设的思路。那这一组快切镜头呢，它的音效设计的思路呢，就是先搭设首尾的音效。开头呢，我用了一个闪电球的音效，先把气势拉起来。然后收尾呢，我又用了一个闪光灯的音效，用来转换到下一个场景。中间呢，用这个翻页加碎石来衬托这个快切镜头的音效。这样的话，基本上这个快切镜头首尾中间它都有音效了，基本上就搭设完成了。但是如果我们想找一点不一样的感觉，我们可以加入这种数码相机的这种对焦的声音，刚好卡住它快切镜头的每一个镜头的切换，加入进去以后就是这个效果。刚好后面有一个闪光灯的声音因为这种对焦的声音就是相机标志性的声音嘛。那观众听到这个声音呢，就能瞬间的联想到这种拍摄的场景，所以它的代入感是非常 OK 的。好，那这条短片的详细的音效设计的技巧呢，我已经更新进了我的课程，包括它的工程文件都一起更新进了我的音效课程里面了。OK， 我们下期见。